我们进来后台啊，像刚才这个，如果说你想进到我的后台，你一定要在这边，后面再加一个斜线，再加上一个 W key 然后对一横 ADMN 就可以进入到 WordPress 后台，这样懂吗？好，那进来之后，你可以改一下这个颜色你可以在你的账号这里编辑。你不喜欢这个黑色，你可以改成这个，这样了解吗？这个你看你喜欢什么颜色就改成什么颜色了。你喜欢这个颜色就改，我就按储存个人资讯就好了。那你也可以上传你的图案可以在这边上传你的图片。你可以自己建立你的图片的那这个就有兴趣，你可以自己玩。好，那进来之后我们看一下这里，这里就是叫你新增你的选单，这样了解吗？好，那我会先问一下那个老许同学好了，你会用到哪些选单？选单呢？你们用什么选单让人家看？对，对，面试类，那其实以你这样子来讲的话，通常人家进去就会跳开。对，你可以去观察一下人家卖牛肉面的话，他们的选单都是用哪些选单？你可以去参考。比如说我搜寻，不是搜寻你搜寻牛肉面。好，搜寻牛肉面来讲的话呢，那我们可以进来看一下，说这个。那也可以去参考，有看到吗？牛肉面、干拌面、牛肉面，它就是以牛肉面的方式来去做它的选单啦。那这边也可以菜单介绍，你也可以把这个当做比如说牛爸爸，比如说那个老许简介、菜单介绍，然后媒体报道、照片，然后联络我们，这个你就可以放上你这边，这样了解吗？比如说我们新增一个，就这边只要新增那你给它一个名称你在外观里面就可以看到说有一个选单，选单就是在做这个啦，按钮啦，懂吗？那你就是选单里面你给它一个名称，你就通常就建立一个就好了，建立选单。那你建立选单之后呢，你要把页面放上来的话，你要在这个页面这里有看到新增一个页面。那我们就来照着它这样子来做，比如说这样子发表。我不知道这个名字这样对不对？然后菜单介绍就可以。然后媒体报道。然后照片
打照片分享之类啦，你都可以自己用，或是等你打照片都可以哈。然后你也可以做线上购物哈。这边是。当你把这些页面呢全部做好之后，像这 sample 就把它拿掉了，就不需要啊。为什么不需要？因为 Google 它不喜欢你的网站里面有不存在的网页，这样了解吗？那你设定好之后，你就可以到你的外观选单里面，把这些显示全部把它全部新增到你的选单。那你可以选择这个自动加入这两个刚刚。那你这边就可以去兑换，比如说首页接下来是什么？老许简介，然后菜单介绍，线上购物，照片分享，媒体报道，就看你们了媒体报道，这样子就储存这个选单，这样了解吗？好，然后你可以看一下，这里就出来了，这样了解？那你只要点进来，这边就是新的一页，这样很快啊！你要去做 GM 做这个，你了解我意思吗？这还可以搜寻，懂吗？你要 GM 做这个，应该你做完应该就差不多一天就会过了。好，那菜单介绍底下说了什么？就照抄啊，说牛肉面、干拌面，我就在这边在念念。牛肉面发表，好，红烧牛肉面，这些都是啊，这些都是关键字啊，全部都上去嘛。我先用3个好不好？那你自己想。好的话呢，你看我在外观这里选单这里是不是就会有多这些？那我要放在哪里？菜单介绍有没有？那把它往后移一点点，还了解吗？你们应该均衡表教这个吧？下拉式选单，会不会很困难？要不要写程式？要，好，你看到储存啊。好，我已经做好了。这里要不要写程式？不要。那移到这里有没有？你看点进来，移到这里还有颜色，这要不要写程式？要。那这个要不要？不用啊。这样了解吗？那这块大图有没有？可以换。这块大图要不要写程式？用移到，你最后要不要写程式放上去？要，我这里不用。那这大图要怎么换？这边有个媒体这边有一个叫做布景主题，你点进来，你可以在你的细项这里布景主题细项，然后这边会有一个选单的样子，还是这个？看一下下面有个自定自定点一下自定。我们进来看看自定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第一个自定，他跟你讲说这个是 demo 的什么这些东西，就是说你想要完整的话，你再去跟他去做购买那这个是首页的这个首页的这个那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好像是上面的这个吧。这个等一下再来看可以切换中文这个就是你什么电话号码之类的这些啦，那些不要看这个。
logo， 你可以换你的 logo， 啊，你 logo 颜色你可以自己换，啊，然后这个WooCommerce 的，啊，这个是搜寻啊，你可以放你的标志上去，这样了解吗？啊，比如说我们去搜寻。你们应该都有自己的那个标志吧？那我随便放好不好？好，那我就选择哈，然后档案，他会跟你讲说你的档案放在哪里，这样了解吗？那就选择这个，这样知道吗？好，放进去，然后，那你看，然后我只要储存发表 ，OK， 我就重新整理一下，好 ，logo 就放上去了，有看到吗？好，或是说你想要不想要这个标志也可以哈。那网站图你可以把标志移掉，或是说你先放网站图示也可以。那网站图示就是上面这些，有看到吗？好，那你看到这里有看到吗？好，这个要不要写成是？要。你只要上传图片，按确定好了，这样了解吗？啊，好像不能教太多，这样就不能赚了。这样就这是公开的东西。好，那你再看一下进来还有什么？比如说像这种，它里面很多东西啊，好像这个有关文章的啊，好，或是有关这种，你们可以一个一个去测试啊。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大图要怎么换啊？哦，像这个它也可以换啊，比如说你不喜欢这个颜色，你可以换，那就有些它就变红色了哈，那你可以试试看看。像这个也可以换，这样了解吗？你就可以把它换成你们的牛肉面。好，那这个呢，就是这个，那你就可以把它改成啊。来储存方表，这里有看到吗？这里就换成你自己的公司的名字了啊。那这个就是社群讯号。什么叫社群讯号？我就随便贴一个，比如说这个贴进来。那你们自己可以自己贴，比如 Facebook 的你的粉丝页，这样了解吗？然后储存。那我们看一下，这里，那我看一下哈。发表。这里有看到吗？好，那只要点进去，它就连接到你的 FB 粉丝页。那你这边可以输入这么多，这样了解吗？好，那我看一下大图到底要怎么换。
个大图是要在里面换吧？看一下。好，那你这边设定完了之后呢，哦，那你就可以跳开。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大图是在哪里？媒体。这个大图有时候要找一下看怎么换，因为每个不是它大图是可以换，但是每个外观的布景主题都是不一样的啦。好，2560×60。我等一下再找看看这个大图要怎么换。好，那你们可以先做这个选单，这样了解吗？好，那选单之后你进来啊，你就可以在这边，比如说页面进来。好，那比如说你是做牛肉面的，那就是说牛肉面，就编辑。啊，我就把这边布置起来。你们这个自己就是自己的产品内容，你们就可以自己写的，这样了解吗？好，进来。那你可以新增，你可以就更新啊。那你这边重新整理的时候，你点牛肉面，那这边就有关牛肉面的介绍，这样了解吗？好，那你们自己就可以自己去选，自己去，比如说贴图啊，那贴图也很简单，你只要点一下，然后新增媒体，那把你的牛肉面的什么图片啊，然后什么东西啊，部落格应该我们有教过你，对不对？那就是这样子的方式，就是类似部落格的方式，这样懂吗？好，你试看看。